秋，我没有什么未婚妻，我只有一个女朋友，叫叶千羽。秋，难道在你心里，叶千羽比云逸还要重要吗？你会一直守护她吗？因为如果你做不到，我可以。其实有没有你，我都会一直守护她的。我不想当单俊浩，我喜欢当同浩。可是单俊浩有未婚妻，我要留在你身边，留在关美。我没有别的选择，我只能把你送回他们身边。没有人能让我离开千羽。俊浩，千羽，我要跟你在一起。你变回单俊浩之后，同浩就消失了吗？我只记得，这位叫叶千羽的小姐是个骗子。我就是个骗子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和单俊浩没有关系，同浩，再见。